今天呢，我们要学习第6单元常见病多发病中的第2节咳嗽。那么我们先看一下大纲的要求。大纲要求呢分掌握和了解2部分啊。掌握依旧是要掌握我们几个主要症型的主症、治法、常用中成药以及一个适宜的诊疗计划、诊疗技术。那么这个主症、治法还有常用的中成药，它都在哪里？都在辨证论治那一部分啊。所以辨证论治它是重点啊，都在辨证论治这一部分。至于概述呢我们只需要了解一下就可以了啊。那我们先看一下咳嗽的概念。什么是咳嗽？咳嗽呢，它是指肺湿宣降啊，也就是说它的病位在哪里呢？病位在肺，是因为肺的宣发肃降功能失去正常，才出现的一个肺气上逆的表现啊。肺气上逆会有什么表现呢？就是以咳声为主要表现，有的呢会有咳吐痰液啊，有的会有咳痰，有的没有痰液啊。那么我们在脏腑辩证在讲肺的这个生理病理的时候啊，向大家说过，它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能，就是它有一个宣发肃降的功能。那么肺的这个宣发肃降功能，只要一被打破，不管你是什么原因打破的啊，你可能是因为感受了风寒之邪，或者是感受了痰热，或者是痰火，或者是其他的一些病因病机，只要影响了它的宣发肃降功能啊，它就可以出现这个咳嗽的表现啊。那么这类的这个肺系疾病，我们都把它称之为咳嗽病啊。这个咳嗽病，它所代表的意义啊，就不单纯是咳嗽这个症状这么简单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它的辨证论治啊。我们说辨证论治啊这一部分是重点啊，因为我们要求掌握的主症、治法还有中成药啊，都在这一部分。先看一下风寒咳嗽。风寒咳嗽啊，这是一个证明，对吧？啊，所以我们知道啊，通过这个证明，我们就知道这是感受了风寒之邪所导致的咳嗽啊。它的病机在这里啊，在风寒之邪这儿啊。那么看一下它的主症。首先，因为它是一个咳嗽病，所以它的主症肯定是咳嗽这个症状。咳嗽你要注意，它咳的是什么东西啊？它咳的是个痰，并且你要注意这个痰的质地，尤其要关注痰的质地啊。它的痰颜色是白的啊，质地是清晰的啊，痰稀薄色白，那说明什么呢？说明这是一个寒症。因为我们讲热症它会煎灼体液，让你的分泌物体内的体液分泌物啊变得浓稠色黄。可是这个呢，它稀薄色白，所以它一定是个寒症啊。咽痒、鼻塞啊，鼻塞，同时呢有恶寒发热。这个咽痒、鼻塞、恶寒发热，这跟感冒的症状相似啊。所以为什么我们说风寒咳嗽它是属于外感咳嗽呢？因为它可能就是由感冒发展而来的，只不过呢，在感冒那个阶段呀，我们是以鼻塞、流涕、咽痒这些症状为主要表现的。如果它发展成咳嗽这一步了，那么好，它是以咳嗽为主要表现的啊，这些症状已经变成了伴随症状啊。再看它的舌苔脉象，与风寒感冒没有什么区别啊，因为它是一个风寒的表症。治法因为是风寒咳嗽，我们自然要疏风散寒啊，因为影响到肺的宣发肃降功能了，所以我们要宣肺止咳。用药可以用通宣理肺丸啊，或者是桂龙咳喘宁胶囊啊，这都是治疗风寒咳嗽的中成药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第2个风热咳嗽。那么风热咳嗽啊，自然是感受了风热之邪。风热之邪的侵犯影响了我们肺的宣发肃降功能，所以出现的咳嗽，对吧？啊，它的主症依旧是咳嗽啊。咳嗽你还是要关注痰的问题啊，它的痰是粘稠的，颜色可能是白或者可能是黄啊，因为风热嘛，它毕竟热势没有那么高，所以呢，它可能并没有影响到这个痰的颜色啊，可能就是一个粘稠的白痰，常伴咽痛，涕黄啊，注意鼻涕也一定是浊的啊，它不但是黄，它还是浊，一定还是稠的啊。同时它可以有发热的表现啊，有发热的表现，苔薄黄脉浮数啊，这都是风热症的舌苔脉象。因为是风热，那我们自然要疏风清热啊，疏风清热，速肺化痰。看一下用药，吉之糖浆是治疗风热感冒的、风热咳嗽的。莲花清瘟胶囊这个药我们要注意一下啊，因为这个药我们临床中常常用它治疗什么呢？治疗流感啊，治疗流感。
因为流感病毒啊，或者是流感这个病啊，它常常是因为热毒侵袭我们的肺胃引起的这么一个症状啊，以发热呀、高热呀、头身疼痛啊，总之是全身症状特别严重的这种症候群啊。那么不管是热毒袭肺也好，还是我们说的风热咳嗽也好，其实在温病里面它差不多啊，在温病辩证里面啊，差不多都属于温病啊，它都是热症，只是程度的不同。所以呢，这个莲花清瘟胶囊，它既可以治疗风热咳嗽啊，也可以治疗我们的流感，也就是热毒袭肺啊。因为在我们的温病学派里啊，它是属于同一类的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第三个痰湿咳嗽啊。那么它痰湿咳嗽，它的主要病机在痰湿啊，痰湿蕴肺。所以呢，它一定是痰会特别多，又因为它有湿邪啊，所以呢，它有这种湿邪的表现啊，胸脘作闷。我们说湿最容易什么呀？容易碍脾，对不对啊？它会影响脾的运化，所以会有食少便溏啊。舌苔白腻脉滑啊，苔白腻也是湿邪的表现，滑呢也是湿邪的表现。治法因为是痰湿，所以我们要燥湿化痰，然后理气止咳，可以用橘红痰咳净啊，这个药化痰的效果非常好啊，可以用痰咳净。还有半夏糖浆，因为半夏本身就有化痰的作用啊，这是我们的痰湿咳嗽。再看第四个症型，痰热咳嗽。痰热咳嗽跟痰湿咳嗽不一样在哪儿呢？它有一个热字儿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它既有痰的表现，然后也有热的表现啊。我们说痰的表现，那就是痰可能会比较多；热的表现呢，它会煎灼我们的体液，让我们的痰液变粘稠、变黄。所以这个病人的痰一定是痰黄粘稠啊，或者是痰多色黄粘稠啊。然后呢，它又有其他热症的表现啊，像口干、大便秘结、舌苔脉象，苔是黄腻苔，黄代表热，腻代表湿，或者是代表痰，滑呢代表湿，或者是代表痰，热呢是朔呢代表热啊，所以是苔黄腻脉滑朔啊，代表的是痰热。因为有痰有热，所以我们在清热的同时，一定要和痰啊，这两个关键点啊要把握住。用药呢可以用橘红丸，或者是金荞麦片啊，它都有清热化痰的作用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最后一个症型，阴虚咳嗽。那么阴虚咳嗽呢，它是因为阴虚影响了肺的宣发速降功能，出现的这种咳嗽的症状，所以它的主症依旧是咳嗽，只不过它因为是阴虚，你体内的津液本身就不够充足，所以你的咳嗽就没有什么东西啊，不会有什么痰液，没有办法再化痰出来啊，没有痰液，声音嘶哑啊，我们的咽喉失去正常的津液的滋养啊，所以会声音嘶哑。再看它肯定会伴有阴虚的共症啊，那么阴虚都有什么共症呢？啊，口干咽燥、潮热盗汗、消瘦，还有最典型的舌苔脉象，舌红苔少、脉细数啊，舌红少苔脉细数，这是典型的阴虚的症状。这个典型的阴虚症状，大家一定要记住啊，尤其是这个舌苔脉象啊，舌红少苔脉细数，因为考试的时候啊，这个几乎是必考的，并且我们只要记住这个舌苔脉象啊，这个阴虚症的舌苔脉象，可以帮助你在考试的时候快速的、准确的判断出啊，这是不是一个阴虚症啊？只要出现这个典型的舌苔脉象，你就可以100%的确定啊，这是一个阴虚症。不管它是哪里的阴虚，它可能是肺阴虚，也可能是肾阴虚啊，也可能是其他的什么肝阴虚啊。总之，凡是阴虚都是这样的舌苔脉象啊，所以这个一定要记住。那么既然是阴虚，我们自然要滋阴润肺啊，化痰止咳啊。再看用药，养阴清肺丸啊，这个没有问题，看名字啊就知道它是干什么的。强力枇杷露啊，这个养阴的效果也非常好，这是我们的阴虚咳嗽。那么我们把咳嗽的5个症型都介绍完了啊，我们要干嘛呢？要带着大家来总结一下它们各自的特点。首先我们看风寒咳嗽和风热咳嗽，它都属于外感咳嗽。那么既然是属于外感咳嗽，它自然有外感的表现，像流涕发热、苔薄脉浮啊，这都是外感症的表现啊，就像我们外感冒一样啊。那么再看它治疗，当然要解表了，因为它属于表症啊，可以一个是疏风散寒解表啊，一个是疏风清热啊。
那么在解表的同时啊，我们还要宣肺啊，宣肺化痰止咳。再看第3个痰湿咳嗽，第4个痰热咳嗽，还有我们的阴虚咳嗽。这3者呢，其实它都属于内伤咳嗽啊，属于内伤。但是呢，它们之间也不一样。比如说像痰湿咳嗽和痰热咳嗽，因为它都有痰邪，所以它的痰非常多啊，都有一个咳嗽痰多的特点。但是呢，痰湿咳嗽它并没有热邪，所以它只是痰多色白啊，苔是白腻的，脉是滑的。而痰热咳嗽，它是在痰的基础上有热邪，所以呢，它的痰就是变成黄的了啊，苔也是黄的，脉呢是滑硕的啊。这2个区别非常明显，就在于一个有热，一个没有热啊。那么阴虚咳嗽呢，它的典型啊，我们再看这2个表现，因为它痰比较多，所以它着重治疗，你要化痰啊。一个是清热化痰，还有一个就是单纯的燥湿化痰就可以了。我们再看阴虚咳嗽，它的典型表现是干咳少痰啊，是没有什么痰的，干咳少痰，以及我们所说的阴虚共症啊，尤其是舌脉。舌红少苔，脉细数，这个非常重要啊！这个阴虚症状，一定要把阴虚症状给它背下来啊！天天念几遍啊，舌红少苔，脉细数啊，自然而然就记住了。包括其他的全红盗汗啊。好，那么因为是阴虚，所以我们要滋阴润肺啊，这是它的治疗原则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适宜治疗技术。那么适宜治疗技术呢，可以用推拿法啊，也可以用刮痧法。不管是推拿也好，还是刮痧也好，着重的依旧是足太阳膀胱经啊，因为它已经病位在肺，而肺位于胸腔，所以胸部的2侧以及胸部的任脉区，我们都可以作为刮痧的地方啊，刮痧的部位。而推拿呢，可以着重于肺腧穴啊、风门穴、大椎穴、合谷穴啊，还有就是我们背部的足太阳膀胱经啊，这是适宜的治疗技术啊，都非常简单啊，就是一个推拿，一个刮痧，没有什么特殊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相关的习题。2018年的一道真题，患者咳嗽，气息粗促。好，主症出来了，是不是？是咳嗽啊。那么呢，气息比较粗，痰多，有痰，对不对啊？然后呢，黄，颜色是黄的，所以这是一个痰热。啊，后面呢我们几乎就可以不看了，当然你也可以看一遍啊。口干欲饮，大便秘结啊，这是一个热症的表现。苔黄腻啊，痰热，脉滑数也是痰热。那他问的是治法，既然你辨出来是痰热了，那治法当然是一个清热，一个化痰了。我们看一下啊，哪一个是清热化痰啊？这个清热速肺，活痰止咳啊，其他的没有啊。你看 E 选项，虽然它也有清热，也有化痰，它是一个疏风清热，这是个表症。而我们体干中，这明显它是一个内伤咳嗽啊，是个痰热咳嗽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看下一道题，也是2018年的一道真题。患者男30岁，咳嗽1周。好，主症也出来了啊，考的是咳嗽病。那么也是痰多色黄粘稠，当然依旧是一个痰热咳嗽。那么我们看他问的诊治啊，用什么药来诊治啊？跟刚才不一样了啊，这个考的是你的诊断和用药啊。我们判断出这是一个痰热咳嗽了，根据它痰多色黄啊，就可以判断出。那么可以用什么呀？用橘红丸啊，橘红丸是治疗痰热咳嗽的。好，咳嗽这一部分内容我们就介绍完了，谢谢关注。